同学，大家上午好，非常高兴今天借助这个网络讲堂的这个机会，跟大家聊一聊这个离子减薄仪的一些技术。那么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来自莱卡公司，莱卡公司的纳米技术部。实际上我是一名销售，我以前干过工程师，最早的时候也是客户，那么也积累了一些这个离子减薄的一些这个经验。那么前面的这个简介呢，可能是上一次咱们做超薄的那个简介的一个内容，但是这都不影响。然后呢，我先讲一下我今天的这个主要的一个内容的这个安排吧。首先我可以介绍一下我们公司，大概花个2-3分钟的时间。后面讲一下咱们离子减薄的前处理。说白了呢，咱们今天讲的这套内容都是给透射电镜做前处理的。离子减薄是透射电镜前处理的一个手法，但是呢，在离子减薄之前呢，还要做一个前处理，因为样品它不是都适合做离子减薄的，我们还要做一个前处理。我会讲一下这个前处理这个机械的研磨抛光啊，这个这块的内容，然后再讲一讲离子减薄的一个参数的选择啊什么的一些应用的一些技巧。最后是一个答疑的环节，那么大家有问题随时都可以先提出来，然后这边老师也会先给您记录下来，然后在会后我们一起来讨论，好吧？那我先讲第一部分，就是我们先介绍一下我们公司。那莱卡呢是一个拥有100多年历史的一个很悠久的一个德国公司。那么在不断的拆分并购的过程中，我们现在的莱卡其实有几个品牌，包括莱卡的我所在的这个公司的莱卡显微系统，包括莱卡的相机，就是跟华为合作的那个，那么还有大机测量啊，还有一些医疗设备啊，这都是属于莱卡。那我所在的这个莱卡显微系统这个公司呢，也分4个业务单元。那我所在的业务单元就是纳米技术部，专门做一些电晶的质样设备。那我的同事呢，大多从事光电的工作，那分别有生命科学部，他们是做一些工具胶啊、荧光显微镜的工作。那么还有一块是做这个医疗的显微镜，就是眼科手术啊、开颅手术啊什么的。还有一块是做这个工业显微镜，就是偏光啊、心脏显微镜，这都是我们的旗下的4个业务单元。好，那我所在的部门呢，就是纳米技术部呢，我们提供包括生命和材料相关的一些质样设备，也提供任何的这个透射和扫描电镜的一些质样设备。好，这是我们的一个售后网点的一些情况，这是我们内部培训的一些情况。那么我们的售后也是值得介绍一下，就我们的售后是通过了 ISO 9000的一个认证，那么做的比较规范，也都是整个有非常多的数十名的这个资深的这个工程师在一线，所以这个我们的售后服务也是比较有特点的，好吧？那下面我们就切入正题，就是讲这个离子减薄的这个全处理。那实际上离子减薄是这么一个过程，那么离子减薄适合哪些样品呢？基本上是，就是说，基本上我们透射电镜做全处理，如果是软的呢，我们就是用刀切，对吧？就比如说橡胶啊、高分子啊这类材料，树脂啊这类材料，我们拿刀切。那么我之前的一次网络讲堂也是讲过这块的一些内容，如果有兴趣呢，大家也可以去找一找。那么今天讲的这个就是说硬质的一些材料，包括像玻璃啊、陶瓷啊、金属啊这类材料，那我们就可以用离子减薄的方式去做这个TEM 的质样。但这类样品呢，离我们真正的关卡中间还有好多道工序。一般来说是这样子的工序，第一步是把它切割下来。那么无论是用线切割啊，还是圆盘锯啊，去把这个米切的很薄，基本上你们还是可以做到一个几百微米的这样一个量级。然后呢，我们要冲断成一个范3的这样一个规格，3毫米直径，因为咱们所有的电镜它的规格都是3毫米的一个样品。然后呢，我们要把它磨得很薄，因为咱们之前说了，这个400微米的这个它是不适合用于离子减薄的，离子减薄的样品一般都是要在几十个微米以内。那我们莱卡呢提供一个机械研磨的装置，可以研磨到就是小于30微米，所以我们基本上或者说我们就不做这个凹坑这样一个工作了。但是如果用一些手工研磨啊或者其他的一些方法，可能会需要凹坑啊什么的。最后一步就是当你获得一个小于30微米的一个薄片，那么你就可以上离子减薄仪做一个离子减薄的工作。OK， 那对于我们公
这个解决方案来说，就是用一个经典一体机，就是它是一个多功能的一体机，可以做切割、冲断、研磨、抛光这样工作，然后再用离子剪薄仪去做离子剪薄。这是整个咱们离子剪薄的一个针对块状样品的一个流程。当然了，如果是我们有很多老师是做这个薄膜样品的，那它就会要更复杂一点。当然这个由于我的这个 PPT 的版本的问题，这个视频就是说这个动画展示不出来，但是大家还是能够看出来。就是说我们薄膜样品需要经过一个对干，把这两块样品粘在一起。我中间这个示意图，这个蓝色的是胶，那么上面我画了几个膜，是吧？一般是做在硅片上啊、玻璃啊这个衬底上面做了一个膜。好，那你把它对粘起来之后呢，它整体作为一个块状样品我们来处理，然后还是一样的切割、切成两档，对吧？就是几百个微米的一个薄片，然后呢清断成一个画3的一个圆片，然后再给它研磨成很薄的一个样品，然后进行一个翻环。因为咱们这个对干的样品呢，在离子剪薄之后会很脆弱，如果靠它自己的支撑有可能不够，所以我们一般会粘一个木环啊、铜环啊，做一个支撑，然后把这个整体作为一个样品来进行离子剪薄，这么处理的。好，那我就以我们公司的这个经典一体机，因为这个设备我们现在也卖的很多，那很多客户也用了这样的设备，来讲一讲这里面的一些实际的一些应用的一些技巧。好，那这个设备呢，它拥有各种夹具。作为凑射电晶制备的话，我们会用到这样一个夹具，就是原子力的这样一个夹具，然后上面有一个铝的小台子，真正的样品站在这个8毫米直径的一个铝台上面。那这里是处理的一些工具锯片。那针对金属的样品，我们会用这个 CGN 的锯片。如果针对一些陶瓷啊、玻璃啊这类样品呢，我们会用这个金刚石的锯片来进行这个锯这个样品。那这里都是不同规格的一个砂纸，我们一般会用金刚石的，从9微米到0.5微米的砂纸都是有的。但实际上，如果是离子剪薄，可能都不用0.5微米的砂纸，大概用2微米砂纸就够了。后面如果为了做一些其他的工作，还可以抛光。这个是打孔。那么可以打一个phi 3的一个样品出来，然后就接上我们那个所有的电晶的一个规格。这是整个的一个流程。那这个流程上面用的是一个硅片作为示例，所以我们省掉了第一步切割的这个视频。那一个硅片大概400-500个微米，我们会先用一个打孔器再打一个孔。这里的示例是我们打了一个孔，当然你可以打多个孔在上面。这个孔并不是打穿的，你其实可以从仪器上是可以计数的，你可以设置为比如打50微米、100微米、200微米都可以，不一定要打穿。然后呢，对第一面进行研磨抛光，就是磨到2微米就够了，磨成一个镜面的效果。然后呢，把样品3个面，那翻面之后呢，其实这个底下是有热熔胶的嘛，对吧？翻面之后呢，再进行研磨，把它研透了之后呢，根据仪器上的一些这个数字，你可以计算你真正研磨的厚度，也就是说你可以评估剩下的一个厚度。然后呢，这里已经磨穿了，用顶铜把它溶解下来，那你就得到了一个样品的薄片。这是2个结果这陶瓷样品磨到12微米，这个三环钨样品磨到9微米。但实际工作中我们不会磨这么薄，因为这么薄你的离子剪薄，它拿下来样品会比较脆弱。所以你实际上如果这么薄的样子，你还是要单个环。正常情况你磨到几十个微米30微米左右，其实就可以进行离子剪薄了，而且速度也很快。好，这里呢我展示的是一个玻璃的样品，我们是怎么制备的？这个微晶玻璃，那我们先把它切成一个薄片，是吧？然后打了几个孔。这里我们打的就不止1个孔了，我们实际上打了4个孔，对吧？4个孔一起去做，但是你们会发现我实际上是4个孔切到这个铝盘上之后呢，我再进行一次切割，这样的话剩余的这个厚度就很薄了，然后进行研磨。为什么只有3片呢？因为我的手不小心用镊子把它戳破了一下。好，那这是微晶玻璃磨出来的厚度35个微米，所以基本上剪薄的话就很快了。这是我磨的陶瓷，磨的是36微米。
这是一些这个半导体样品。好，这是前面咱们放过了一个碳化物啊，陶瓷的一个薄片。好，那我会讲一讲，就说咱们磨这个样品有哪些技巧可以提高效率啊，或者提高这个咱的成功率。第一个呢，就是说我们一次可以处理多个样品，而不是一个样品，对吧？就说你一次可以磨很多很多个样品。你看这里我们的微晶玻璃是磨了4个样品，但这个磨的样品呢是陶瓷呢是这样一大块1、2、3、4、5、6、7个样品啊，然后把它取下来放在这里，对吧？那这个样品是2个，这是2个。那这时候你要把它做好编号，就是你知道左边和右边样品如果是不同的，是吧？要是性质相近的，其实可以快磨的，这样你一次性处理。那最多的话，你看这里就处理了有6、7个样品，这样你就提高了你的样品的一个效率，让处理更快。但是呢，不是每一种样品你都可以就是一次性做很多个。一般来说，我建议就是说，咱们做的很多的呢，像这些样品，就包括像瓷片啊、玻璃啊、陶瓷啊这些样品呢，它不但说白了就很好磨，对吧？你这就可以装很多个样品，这样你就会提高你的效率。但是对于金属啊，对于这个像蓝宝石啊、碳化硅啊这种硬质的，或者说很有韧性的这些样品啊，钢铁样品，那我建议就是你是磨一个样品，这样呢它的速度会很快。我常说，比如说像这个碳化硅的单晶，对吧？你只是磨2个，基本上就很费劲了。你如果一次想磨4个呢，基本上你就会觉得磨的速度很慢，那么你会经常要去更换你的砂纸，这样其实你的效率就降低了。但如果你一次只磨1片，那它的效率还是很可观的，那么也就2、3个小时你就获得一个样品。那钢铁这类材料呢，因为它其实硬度不高，但是它很有韧性，就很多金属它很有韧性，它会怎么说呢？就是说把这个金属的这个沙粒啊从这个砂纸上给它拽下来，所以砂粒会很快的重化，会就是砂纸很快的重化。那这样的话，你如果磨的样品特别大，特别如果说好几个样一块磨，那你的效率会很低，因为你要经常去冲砂纸。那这是第一个技巧，就是说一次可以处理很多个样品。第二个技巧就是说，我们到底是先切割再翻面，还是先翻面再切割，对吧？那这里呢，第一个图我们展示的实际上是先这个切割，然后再翻面。但第2张图呢，我们是展示的先翻面，然后再切割。我的建议是呢，尽量先翻面再切割，这样样品呢不容易破碎，对吧？你看这样的样品，如果说你一旦有一个，比如说这个锯子啊，你用时间长了有一点点这个有点挑啊什么的，那基本上这个样品就很容易去碎，对吧？第2点就是说，你如果用这种先切割的方式去做啊，你至于的厚度会比较厚。但如果你先翻面再切割呢，因为这里啊底下有胶，它整个是一个实心的，而不是像这样是一个空心的，你可以控制提升的这个至于的这个厚度啊会比较薄，那你再磨起来速度就会比较快，效率会高一些。所以呢，我的建议是尽量的先翻面后切割。OK， 好。第3个技巧呢，就是说这个粘样品的这个铝材本身先要磨平。所有的这个材质啊，我们在加工市场的时候，尽管它是很平的，但是还是有一点点公差。所以呢，咱们磨透的这个样品呢，就是说两边要求有磨得很薄了嘛，你想就20、30微米，如果你有一点点角度的倾斜呢，基本上会造成呢，你看这里就是一个失败的案例。就是说右边的样品已经被磨掉一些了，但左侧的样品其实还没有完全磨到。说白了，这个样品其实就是有一点一边厚一边薄，是一个楔形的样品。这个时候就是因为这个铝材本身的这个没有磨平，而你本身你看这其实我已经磨过一点，磨的已经是比较平了。为什么还是这个情况呢？就是说你有可能在整个就是做的过程中，你把这个铝材的角度旋转过了，那有可能它也是不平的。所以我们在整个的操作的过程中，那一定要把这个铝材本身是磨平的，对吧？第2点就是说你在工作的过程中，不要去把这个铝材的角度，包括整个这个后面的夹区的角度，不要去算。那这个上面是有刻度的，你永远保持它朝上，那么你就可以保证你这个铝材啊，整个的这套系统的前后它没有一个不平的一个结果。这里展示就是说一边厚一边薄这个的一个情况。
这个样品是可以用的，那这个样品就不太好用了。好，这是第三个技巧，就是说样品本身一定要把它磨平了就是铝材本身一定要把它磨平了。那第四个技巧呢，就是说咱们对于最干的样品怎么去磨？最干的样品呢，第一个技巧就是样品一定要放水平了，然后垂直去磨。那为什么这么去讲呢？就是说咱们盘是这么转过来的，可以理解啊。那这里看到这里有一些这个砂纸划过的一个痕迹，所以这个盘是这么转的，顺时针去旋转的。如果你把这个样品垂直去放置呢，当这里周围的胶或者说沙粒上面有一个大的颗粒，它在垂直的范围之内就有可能把很大的一块膜因为这里还是最干的嘛，应该能看出来把这个膜呢大的沙粒会把它损伤掉。所以如果你是这样垂直的磨呢，它即使是损伤，只损伤一小块的地方，而不会把所有的膜就是恰巧在那个地方就把它磨掉了。这咱们在手工磨这个样品的时候，其实也有这个手法。说白了就是你水平的磨，一般的样品呢，我们是绕八字磨或怎么样的，就是手工磨的时候。那这样磨呢，你可能对干样品就是水平磨，而不会绕八字磨，或者说绕圈圈其他的一些方式去磨，对吧？像我这里呢展示的其实是稍微斜一点，稍微斜一点也没关系，你不要说完全是垂直的，竖着放，那这样就会很好。第二块呢，就说这个最干的样品一定是先去干这个环，然后再溶解，因为咱们这个最干的这个样品是靠着热熔胶，就是石蜡干在这个铝材上面，石蜡你比如说温到100度110度，它就融化了，你其实是把它拿下来。但我们不是先把这个样品拿下来，然后再去干这个环，因为如果你拿下来这个环，这个最干的样品，它之间的这个胶很脆弱的一些力的不平衡你的镊子一些动作有可能直接把它碰碎了，或者把它碰的裂开了，这个时候你就没办法去做夹膜。所以你先把这个木环给它粘上去，粘上去之后再加热，或者说用丙酮，你再把它溶解下来，这个时候就比较安全，它就不会把这个最干样品裂下来。当然这个脆性样品也是一个道理，就是说你先把它粘环，然后再取下来。你不是你把这个脆性样品把它取下来，然后再粘这个环，你一不小心一个力的不均衡就把这个样品就捅碎了。因为咱们这个磨的样品对吧，本身也要1-2个小时呢，这样怎么说呢，也会觉得很恼火，对吧？所以这个就是说先去粘环，然后再溶解，这一点大家一定要记住。好，这个厚度的评估，那么离子剪毛肯定是越薄呢剪得越快，对吧？所以说我们一般就是说有经验的，就是说当你经验很丰富的时候，会通过一些其他的手段来判定。比如说因为起司镜和样品是有一个倾斜角度的，而样品的周围是树脂，是那个热熔蜡，它是半透明的，你其实可以评估出来这里的厚度。你用起司镜的目镜筒里面有一个标尺，你其实可以看出来样品有多厚。第二点就是说，你这本身是有一个前后距离的一个计数的，那么你通过最开始样品的厚度和你这个就前定的这个步径，仪器的这个上面的一个步径，你是可以直接读出来。你如果就是说你合理的一个设置，你直接可以读出来样品剩余的厚度的，对吧？这是第二种方法。第三种方法就是当你很有经验的时候，你手一摸，靠它这个手感，你也能判定出来，就是它有没有凸起，你这个台子那么如果比这样有凸起的话，你用手一摸是有手感，有个台阶你是有手感的，你也能够判定出来。但是如果说你是一个初学者，对吧？你这些经验你都不太具备的时候，其实很简单的一个方法就是，在你样品的这个旁边粘一片铜环或粘一片铜网对吧？那铜网的厚度咱们是知道的，一般就是比如30-40个微米，对吧？或者提前用一个圈尺卡一下，然后把它放上去。当你在磨的过程中，这个铜环或者这个铜网，你看到已经被磨到了，这个时候呢，你就知道剩余的样品的厚度就跟你这个铜环的厚度是一样的，这样你就可以间接的估出来你样品剩余的厚度。
是对于咱们初学者很有用的一个方法，对吧？你就可以一下就知道哦，哎，还剩这么多，那你就可以精细的研磨。对，这是6个技巧，用来评估咱们剩余的这个样品的厚度。好，这是关于这个咱们离子剪薄的前处理的工作。好，下面我再讲一下咱们这个离子剪薄仪的一些技巧。OK， 也是基于我们公司的这个新一代的这个智能型的离子剪薄仪，就叫 RS101这个设备来讲一些这个技巧。那离子剪薄仪它的基本原理是这样的，用被电离出来的一个钾离子，就钾在正电荷的一个钾离子，那在电场的加速过程中，加速的作用下，它会射入样品表面，以一定角度射上去，那么它会把这个金属键啊、离子键啊给它打掉，打掉之后呢，那你这个样品上的原子就被轰击走掉了。这个过程就很像什么呢？就是咱们清扫马路的地方看到有个高压水枪去清扫那个马路，对吧？伸着高压水枪冲上来，就把你上面的这个浮尘给冲走，其实是类似的这么一个过程。当你如果样品很薄，那两边用离子射入的时候，那中间被挖了一个坑，那中间逐渐就冲了，那冲的地方厚度就为零，那冲的这个洞的周围，它的厚度就是几十个纳米，恰好就可以用于透视电晶去成像的。所以咱们透视电晶，那这个电子束穿透力是有限的，对吧？这就是离子剪薄的一个基本原理。好，那离子剪薄有哪些参数可以选择呢？基本上是3类参数。第一类是加速、电压和速流。我们做一个不恰当的比方吧，就是说咱们经常说这个离子束，是吧？也经常说这个离子束的发生源叫离子源，这是最常用的一个称呼叫离子枪。所以这个枪字啊，就完美的表达了它的一个原理。那枪的话，就是说打子弹，其实子弹出来有2个参数，第一个是子弹的密度，你就像一个机枪架在那里，是吧？每分钟射600发子弹还是6000发子弹，对吧？这个子弹的密度呢，就是速流，而子弹的出膛速度，对吧？是1000米每秒还是2000米每秒，就是它的一个出膛的速度，那实际上代表的是子弹的能量。那对于咱们离子枪来说呢，加速的一个电压代表的是一个离子的一个能量，也就是离子的一个速度，而这个离子的密度呢，就是子弹的密度，那就是速流，速流表示呢有子弹的一个密度，所以基本上这2个参数都是可以调节的。你通过调节这个电离的一个，就是说加的一个施加的一个电离的压力，就电压，从这个像我们公司的这个设备从0.8个千伏，就是说800伏到10千伏，就是10000伏这样一个加速电压，那么这个钾离子带的能量呢，就是从800个1V 的电磁对吧？800个电磁伏特到10000个电磁伏特这样一个能量。那么第2块就是说这个速流怎么控制呢？就是很简单，用一个阀门控制进气的量，进来多少氩气就有多少氩气被电离。那么这个就是这个速流，加速电压和速流，这是我们可以去调节的。好，第2个是电子枪的一个角度离子枪的一个角度。离子的角度越大，其实就是越垂直于这个样品表面的方向，那么剪薄速度越快，这个也很好理解。我们就以这个太阳为例啊，早晨的太阳照在身上你会觉得没有那么毒辣，但是这个中国的太阳就很毒辣，其实就是一个角度是斜射的，一个直射的，越是直射那其实说白了能量就越多，那么它速度就越快，这个概念是一样的。当你角度越大，那么其实是越集中的打在样品表面，那你的速度就越快。但是呢，角度越小呢，它的这个但是薄区越大呢，速度虽然快了，但是它的薄区就越小，因为所有的样品啊，我们前面已经讲过了，说其实样品中间是个洞，说白了，那洞的周围是薄区。那你如果说角度越大呀，它的这个梯形效应就很明显，所以它的薄区就小，因为只有靠近洞的周边是合适观察的一个区域，再往后面它越来越厚，它就不适合去观察了，它就是一个刀锋一样的一个结构，对吧？梯形的一个结构，所以当你角度太大了呢，你的薄区就小了。
所以呢，这就是一个角度的选择，就是说你到底是要速度快还是要薄区大，对吧？第三个就是样品的移动，样品可以做哪些移动呢？可以做360度旋转 ，OK， 可以做一个左右的移动。第三个还可以做一个摆动，就是不进行360度旋转，比如说正的45度转过去，它再转回来，是吧？这就是个摆动。那这几个参数是对咱们这个实验结果有影响的。我们讲这个分别应该怎么去设置。这是我们一个参数的示例啊，2码以上的参数，加速电压、电流、角度，这是一个很典型的一个参数的示例。基本上就是高角度、高电压去触控，然后低角度、低电压去倾斜，去增大这个薄区，基本上这两个方向吧。就是说前面我讲过，就是说这里啊，电压、电流这样的一个关系。电压越大，速流越大，那你的这个速度是越快的，对吧？那早期我们希望它早点把这个孔给打出来，然后呢，它孔就是说加速电压太高了之后呢，会对样品表面有一些损伤，会造成一些飞晶，所以呢，我们后期呢就用低电压把这个表面的飞晶去掉。所以说呢，我们才会用高电压、高角度。角度我们前面讲过啊，就是说角度越大，这个剪毛速度越快，但是呢，相应的它薄区就越小。所以说我们这一个程序先让它进行高角度、高电压去出一个孔，然后呢再进行低电压、低角度去倾斜。对，这是一个实例。那我们看一下，就是说同样一个样品用6000伏去打和5000伏去打，很明显的你就感觉说，哎，这个6000伏啊就有一点损伤，样品就打成一些絮状的结构。但你用5000伏就没有问题，这就是电压太高了，样品就会有一些损伤。所以说，尽管你去追求一个高的速度，还是要在不损伤样品的情况下。好，那离子剪毛有哪些技巧呢？第一个技巧就是说咱们自动终止这样一个功能。其实离子剪毛啊，在出孔的这个阶段是最关键的，因为一旦它出了孔之后，你如果这个时候样品是非常非常薄的，你拖延个5分钟没有去终止它，这个样品这个孔就太大了。那孔越大呢，那薄区就很小，因为只有孔的周边有一点点薄区。OK， 所以说我们最关键的就是一旦出孔了，就立马的终止，进行一个清洁的程序。而对于我们公司的 IS102这个设备来说呢，你可以利用它一个叫自动终止功能。当然，这个功能只针对于不透明的样品，透明的样品就没办法了。它的原理很简单，就是说仪器啊定期，比如说每隔2分钟，它会对样品拍一张照片，然后与上一张照片做比对，然后识别出来这些出孔的位置，因为孔的位置啊，光的强度是不一样的，它通过样品的背部射一个光，然后在正面去捕捉这个图像，那你就可以看出来，这里是透光的，对不对？这是样品，在样品的这里，你选定一个区域，一旦这里透光了，你可以定义一个百分比，就是说占这个图像的1%还是2%，这个区域有光透过来了，那仪器自动，你上张图片就比对嘛，对吧？自动就识别出来 ，OK， 这里已经有一个洞了，达到你的要求，比如说我们这里设的是1%，它会自动停下来，然后去做下一步，这样你就会确保你的样品，就是说一出孔了，这个高电压、高角度就停止，然后换成低电压、低角度。那这里的话，我们把它翻到前面去，咱们这个程序的一页啊，我们在设第一步程序的时候呢，其实这里高电压、高角度这里呢，我们的这个终止模式就是 Optical， 也就是说用了这个彩图识别自动终止的这个功能。但是我们第一步设的时间是很长的，是设的是4个小时。这样呢，它其实是这么一个功能，就是说，当你4个小时以内，比如2个小时，你就已经检测到它已经穿孔了，啊，自动就进行下一步，这个4个小时用不完的。OK，
你在这里也可以看出来，因为它有一个日志，你就可以看到在哪一秒、哪一分钟、哪一秒去更换的。你看，我们在20:19开始去剪薄，23:05分，也就是说大概经历了2个多小时，它就切换到下一步了，就是说进行到 DDR 的角度去 ，DDR 角度去。第二个技巧呢，就是说你可以利用一个远程的功能。我们这个设备呢，它是内置的一个 TeamViewer， 因为它是一个 Windows 的一个控制的一个电脑，那你就可以装一个 TeamViewer， 那我们也内置了一个 TeamViewer 这个程序。OK， 你只要远程的用你的 PC 机、用你的手机去连上去，你就可以远程的去控制它。因为有些样品，比如说特别是像这种格子样品啊，很金贵，就这一点点材料，那你失败了就没有了。或者说这个对粘的样品，那薄膜样品，那我们每一步就是说，加的时间都很短，然后很小心，通过第一步的评估再去做下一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远程监控这个功能，这样你可以有效的利用你的一些碎片化的时间。回到这些金贵的样品，我们往常可能就盯着仪器或者就在仪器的旁边，但是你如果是这样做呢，你就可以远程去控制它，甚至你可以利用一些晚间的时间，有一些周末的时间。或者说，如果咱们这里在听讲的有些是这个咱们的，就像我以前的工作实验室的这个管理员，那学生去操作这个样品的时候呢，那远程我们可以去指导他去进行一些参数的更改啊、参数的选择啊，或者远程的一些调试啊等等，这就会很方便。但我基本上用这个工作就是做一个利用碎片化的工作去处理一些比较精贵的样品。像我们把晚上的时间，你比如说每隔20分钟。你登上去看一下，然后呢，把这个参数调一下，或者一看还没出孔，我就进行下一步。或者针对一些这个透明样品，因为透明样品你不能用前面的一个手段，就是说自动去终止它。这个时候，当它快要出孔的时候，你就可以利用这种远程的功能，对吧？去把这个样品给它剪透了。第三个技巧就是说，咱们对粘的样品啊。要利用一个摆动模式，当然这原来是有一个动画的，我这里展示不出来。实验枪，你看啊，一个从上面打过来，从下面打过来 ，OK， 这是一个薄膜的对粘样品，外面是粘了一个环的。那我们让样品不要进行360度转动，而是只在这个咱们这个蓝形的区域啊，去进行一个摆动。像这样离子呢，永远不会从说白了这个角度射到样品上面，这样不会让这个膜啊损伤掉。用一个摆动的模式就可以进行，不要进行360度旋转，这是错误的。用一个正负的一个40度啊、30度的角度去摆动，做对粘样品就可以了。对，是对粘样品的一个摆动模式。好，这里是一些这个实验结果的一些展示。那这是一个对粘的样品，这是可能做在玻璃还是什么衬底上的一个。还是硅片上的一个衬底上的一个薄膜，是一个氧化铁的一个东西，是吧？那进行一个对粘，然后呢，用我们的其他东西进行一个研磨，是你机下面拍下来就是膜，然后通过一个摇摆的方式去散包，这也是一个薄膜样品，其实这是一个原母片，我们可以进行到原母一体进行一个结构，对吧？这是一个硅的，上面多了一些碳膜，这是一个就是说平面样品，就是经常用来做光面一个示范的样品。后面还有一些这个铝合金的样品呢，其他一些都是块状样品。当然，我们这个离子展毛仪还可以做一些其他工作，比如说做EBSD 的清处理。这个展示的是一个透射的 EBSD， 其实说白了还是等同一个常规的一个离子展毛样品，但是它的这个薄片上我们做了一个透射的透射的 EBSD。这个是当然它可以做一些平面抛光的工作和一些扫描的 EBSD 的工作。这是咱们这个离子展毛的一个介绍。